手放下，手再抬起来。哎呦，这破衣服我穿不进去，这么大袖子，到底是裤子还是衣服啊？哎呦，累死我了！哎，哎呦，完了，这10000两的衣服。 该被骂死了！哪破了？切！莫非一身姑娘形容，就难倒这李庄主了？哎，怎么办啊？哎，没事吧？庄主来了。怎么那么慢？庄主，都怪我，龙帽主自己穿的，腰间还撕裂了。娟儿。 找个布条过来。是。庄主。干什么？安静，把手放下。一件破衣服而已，至于吗？ 手伸进去，手抬起来，手放下，手再抬起来。 猴子赵敬，此话不谨。拖地烟龙海棠白水裙，拜照品月断袖飞蝶长衣。似蝴蝶闻香而来，停于海棠之上。殿下好趣味。 这正是取自《亭堂之蝶》的美。妙哉！李庄主，大家风范，竟以这衣着气韵来切题。不过本王尚有一个疑问：为何这袖端如此之宽呢？这形制取自大翊国，根据龙帮主的体型来修改。我特意将袖口放宽，这样一来显得长短相宜，而且也更加宽松，符合龙帮主。 爱动的性格。好，李庄主，这件裙衫本王十分喜欢。哎，你可喜欢这裙子？谈不上喜不喜欢，因为太贵，买不起，也不想穿。那如果本王送给你呢？你之前不是问本王来做什么吗？现在想来。 本王倒是有一事相求，你求我？
哦，杀人放火除外啊。这玉兰簪不止流行于坊间，更是皇族赐予外交使节的礼品，你觉得如何？你还会变戏法呢？那给我变个吃的，会不会？你想的竟是这些，你就勉强收下吧。送我啊？行吧。今夜杜甫设宴，本王人生地不熟的，想请龙帮主与我一同赴宴。你就好心帮帮我这个可怜的外乡人吧。哎呦，你看本王大病初愈，疼！王子卖惨真不容易。行吧，今儿个刀山火海，本姑娘陪你走一走。行，龙帮主。昭王殿下的马车当真气派，不知李某今日是否能往幸见识一下？请啊，李庄主。垫子不错。恭喜杜大人，恭喜杜大人，恭喜杜大人，恭喜恭喜恭喜杜大人。恭迎昭王殿下，平身吧。谢殿下。杜大人，这位是？啊，这是我在银城结识的朋友。好，敢问是哪家府邸的千金呢？在下龙傲一。龙傲一，难道是龙竹帮新任帮主？原来是龙帮主啊。好好款待啊。今儿还不给昭王殿下引路？殿下请随我来。跟紧我，盯着龙傲一。